去拿个盆来。好。拿铁的还是拿塑料的？拿塑料的呀。拿小的是拿大的？拿大的。拿红的还是拿绿的？红的、绿的都可以。拿咸的还是拿生的？拿生的。盆在哪里啊？盆在哪里？你不会去找啊？你拿盆做什么？拿做什么？拿来吃啊！哎呦我的妈！